至大上帝愿你带我稳过今世旷野地，我真愿乐你大权能，用手牵我无犯罪。天的美娘，天的美娘，求你日日养赐我，求你日日养赐我。咱三个来念第一节。至大上帝，我愿你带我稳过今世旷野地，我真愿了你大权能，用手牵我无犯罪。再用祈祷的心，搁来念一遍。至大上帝，我愿你带我稳过今世旷野地，我真愿了你大权能，用手牵我无犯罪。安静来祈祷，至大的上帝，求你看顾阮，带阮会当稳过这世间的旷野地，互阮会当来团队助你。求主你引带带领阮，当阮软弱的时阵，求主你悠然扶持阮。阮感谢你，这是阮从今早起的敬拜、仰望摆咧伫主你面前，求主你引带甲带领。感谢祈祷，靠主耶稣圣名求，阿门。就用感谢入伊的门，用阿罗入伊的院，就感谢伊，阿罗伊的名。因为耶和华是好，伊的主爱到永远，伊的信实到万世代。咱即马来做伙念圣诗阿罗上帝，请大家起立，圣诗375首，就大声礼面。主
即摆用主讲是咱的祈祷文，来三角祈祷。愿伫天的爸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民教，你的旨得成，伫第日像如天呢。阮的日食今日互阮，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了赦免辜负阮的人。无得带阮入试，着叫阮脱迄个歹的，因为国、权、能、荣光，拢是你所有，大无尽。咱即摆用信仰告别来告别咱的信仰。我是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囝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十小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着跌倒人来受苦，顶十字架死埋葬落地府，第三日对死人中告我。上天，打坐伫全能的爸，上帝的大兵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是圣神，我是圣公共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国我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兄弟，请坐。咱即摆来交托启应文，启应文14篇，伫圣诗后面1023面。启应文14篇，也是诗篇46篇。由我来启，正向这来引。上帝是咱的避难所，咱的溃烂。虽然地大变动，海水牙涌哗哗吼，这声。咱拢免惊，有一条河，伊的水流，互上帝的城欢喜。上帝踮伫遐，城一定袂摇动。列邦互华吼，列国动摇。万军的统帅，上主甲咱同在。来看上主的所做。伊一支经斩断枪，放火烧战车。拢静落来，就知我是上帝。万军的统帅上主甲咱同在。咱三甲拗头来祈祷，慈悲听从阮的阿爸爸上帝，感谢你的带领，互阮遮受恩的囝儿会通平安喜乐，伫你的引带下面，经过逐项的路径，
搁一摆来到你的面前，做伙敬拜你。我要献上感谢俄罗你。主啊，过去一年，你赐予阮逐项的恩赐，我要摆咧伫你的面头前。无论拄着顺境，还是恶担当的事，离开你得罪你，拢求你施恩保守赦免阮，互阮会通倚靠你，得到及时的帮助甲稳定。阮也要降服伫你的面前，将阮的心思意念、计划，甲头前的道路完全交托互你。求你的神教示阮，逐工会通过亲亲认捌你，诚心听你，群我群对你，专心倚靠你。今年以来，全世界各国拢受到武汉肺炎、死实病痛的威胁。感谢你特别恩待阮所徛起的台湾，受到的威胁比其他各国少真侪。求你教示阮继续伫最近秋冬各国疫情渐渐变恶劣的时阵，特别警醒，注意阮的行踏，也求你带领阮全人类会通安然度过这个疫情。阮也要为着要来的圣诞节，逐项纪念庆祝准备活动献上感谢，求你保守带领，互阮会记得你为着洗清阮世间人的罪，降临世间的大疼痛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求你帮助阮，会通熟读圣经，用圣神带领阮明了内底宝贵的教示，学习你爱阮实行的道，时时警醒，做一个好基督徒，结好果子，分享好消息予世间人。阮中间有软弱的，拄着试炼、恶担当的，也是出国出外做兵，考试食拖路，身体欠安。因为代志无法度到你面前的兄弟祈祷，求主纪念因，赐圣神甲因同在的力量，互因会通平安喜乐，得到你的扶持。今仔日的敬拜，求主的圣神对头到尾临到阮中间，互张牧师分享的信息感动阮，帮助阮，搁较明了你的旨意，成做阮一路的准进。阮安尼恳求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，阿门。赞美请雅音合唱团，伊要献的诗是《影子大港节》。
多谢我音合唱团真美妙歌声，俄罗主。咱即摆来看上帝的话，记载伫圣经旧约诗篇136篇，伫大汉字本682页。旧约诗篇136篇，恁着感谢耶和华，因为伊是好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恁着感谢这个上帝的上帝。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，恁着感谢万主的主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感谢迄个家己行大祭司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感谢迄个用智慧创造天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第6节，感谢迄个铺地伫水的顶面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感谢迄个创造大的光体的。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，就是日头来管日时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；月甲星管暝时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第10节，感谢迄个拍死埃及人的大囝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；带以色列人对因中间出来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；用大官人的手甲伸出来的手骨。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，感谢迄个分开红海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；也带以色列对迄个中间经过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15节，将法老甲伊的军兵ฮ็伫红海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感谢迄个带伊的百姓行伫旷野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感谢迄个拍死大君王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；杀死有名声的王爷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；杀死阿摩利王西宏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20节，佮杀死巴山王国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；将因的地赏赐做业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就是赏赐伊的奴仆以色列做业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伊少年咱伫卑微的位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24节，拯救咱脱离咱的对敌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伊赏赐美娘，互见有血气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恁着感谢天顶的上帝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咱即马正道，请咱本堂的主任牧师张牧师，伊的正道的题目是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用现代话来讲，这首诗歌叫做洗脑神曲啦吼。其他你拢袂记哩吼，至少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咱今仔日刻条是心力，拢总讲26届吼，讲26届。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。咱今仔日咧庆祝欢迎2020年的感恩节。美国为后礼拜拜四开始有3、4天的休困。这个是一个真重要的节日。大概台湾社会较无注重感恩节啦吼。伫美国的社会，感恩节是非常大的节期。10月中旬以后，你就开始会通看见店足侪装饰吼。大概就是用枫叶吼，因为即摆秋天吼，金黄色的、柑仔色的、南瓜、清教徒、玫瑰，这拢是属于感恩节的一个图案。今年咱加一个图案吼，加一个遮以外，搁加一个口罩吼。这个口罩。互今年的感恩节变甲真无共款，是感恩节，所以一定小可爱来回顾一下感恩节的故事。这2天我咧想，这是400年前的代志。今年2020年，400年前是1620年。1620年台湾迄阵什么款？我咧看书名写台湾400年史，就是为400年前开始写。400年以前大概无什么款文字历史的记录，有也是真少啦。
总是400年前伫美国所发生的即个代志，影响全世界到今仔日。可能毋是真侪国家咧庆祝感恩节，总是感恩节背后还佫有真侪故事，值得咱来笑量。咱知影1620年的9月初6，有一阵清教徒去英国，因为当时英国的国王国教有真侪对敬拜信仰的限制，即个清教徒因要到一个新的大陆，伫遐来自由敬拜上帝，所以因对1620年，因有先去荷兰，然后过来倒转来到英国，英国拍算到新大陆，伫遐来开始因的生活。几年前我捌坐 cruise 坐游轮为英国去到美国的东北方，阮坐迄只船超过7万吨、8万吨啦吼。总是400年前即台船 Mayflower， 你今日若去 Plymouth 迄个所在吼，迄个东北部遐，因有复制一台船，架迄个五叶花号大概偌大台，咱伫遐去参观会看会到。即只船9月初6出发，11月10日到伫新大陆，中间有人破病死一个，总是听伊讲原顶一个婴仔来诞生，所以102个出发去到新大陆嘛102个，总是即个会影响世界历史，是因为即阵人伫要落船以前，照记录有41个大人，所以大概102个有60几个是囡仔，无就妇人人，然后迄个时阵，这41个大人伫船顶签一个公约，叫五叶花的公约。因伫迄个所在讲，咱即摆要到一新的所在，咱爱有一个约束，逐个行为法律上的约束。总是咱无啥物人比啥物人较大，咱拢是上帝囝儿，所以咱以后要安怎生活，订立公约，就是咱逐个参详，最多数人的利益来做决定，若决定了，逐个做伙来守即个约。即个也变做讲突破以前的政治。国王因为迄统较好伊就是国王的家，伊一出来，伊就命令定一寡法律，互恁去遵守。总是到新大陆这140几个人，因讲咱定即个公约，毋是安尼，是逐个做伙参详，逐个真民主的方式，咱来订立，逐个要安怎来互相对待的即个法律。所以因伫遐定即个。Mayflower 的 Compact 即个公约，这也诚做后来美国宪法的一个精神。政府是人民选出来，是大家同意的；总统是爱民主，大家选出来。然后咱授权或者个立法委员去制定，互大部分的人上大利益的，而毋是啥物人伊说了算。即个到今仔日影响咱的历史。总是真可惜，就是我即摆看起来。因当时无想到真多，即102个人吼，要去美国时间算毋对啦。9月初6出发去到遐11月咱知影东北边Boston迄附近遐已经差不多拢落雪啊。去到迄个所在，咱400年前伊个医药真缺乏营养不良，去到遐佫冬天也无啥物政策通好做，所以我看历史是讲。过年啦，到过年死一半的人，超过一半的人，大概100几个，剩50几个。我想讲，迄年大概毋是即家有人死，就迄家有人爱办葬式，就是大家伫迄个所在一定足悲惨，一定足悲惨。伫迄个所在面对真侪死失，所以一半的人无法度通挺过1620年迄个冬天1621年。总是活落来的人到春天的时，因开始得到原住民印第安人的帮赞，甲因教讲安怎种番麦，甲因教讲火鸡吼，迄个所在可能有真侪野生的火鸡，所以你安怎拍因的火鸡，迄阵戆戆拢毋知影人才可拍，所以较好拍的款，所以来食火鸡就为遐来，互因有火鸡有番麦有南瓜等等遮物件通好来种植，到秋天的顺人收成，遮个村的人。
咱讲新的移民嘛是村落来移民啦吼，这村50几个人，因感觉虽然真侪目屎、真侪死失，总是咱爱感谢上帝已经带咱来到新大陆，咱要展开新的生活。头前会拄着啥物代志毋知影，总是咱先感谢上帝一路引带。啊，虽然是目屎，总是因伫遐过第一个感恩节，嘛趁迄个机会，对遮个北方站因的遮个原住民、印第安人，感谢做伙来庆祝。今仔日咱伫台湾，我毋知影咱的祖先，你的祖先什么时阵来？可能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后才来，可能咱是荷兰人，可能较早前一撮啊。咱拢是移民伫台湾即个所在，伫即个所在，咱无感受到咱的先祖移民到遮定居落来。台湾即个宝岛养饲咱。互咱伫遮生活，互咱伫遮丰盛，总是台湾的感恩敢若真少，无迄种的感谢的心。搁较扩大来看，基督徒的信仰就是，咱伫即个世间是旅客，是暂时的，咱拢是移民。上帝互咱伫即个所在来经验。当然，咱会拄着真侪艰苦、艰难、困苦，嘛有死失，总是。感谢即个感恩节，互咱有机会通好来想上帝对咱的恩典。当然，2020年是真特别，伫咱的人生中间，我相信今年无一定啊，甲400年前迄个第一个感恩节比较类似。咱毋知影到底即个疫情什么时阵才会结束？美国。政治的大变化对全球以后的影响，中国一直施加压力，要来统一台湾。头前的道路咱拢毋知影，心内也真破乱。上帝互咱一个真严苛的考验，伫即个时阵，咱大概要用什么款的心情来面对？咱伫即个疫情，伫即种可能。经济上真困穷，可能有死失，有一寡熟悉的人因为武汉肺炎来离开世间，伊咧考验咱的耐心，咧考验咱对伊的信心。伫这种的情形内底，你敢要我都有平安喜乐？伫这种的内底，你敢我都能感恩？今仔日这个感恩节，用这个题目，是毋是咱还佫有因为伊的阻碍永远伫地？因为上帝无放杀咱伫即个时阵，用即种的信心来过咱的感恩节。这我今仔日要甲大家做伙来想的，请甲我做伙同心来祈祷。主啊，感谢你，互阮进入伫2020年的感恩节。阮感谢你400年前即阵的清教徒，留互阮真好信仰的模范。伫因流目屎面对死失、困迫，伫迄个真困难的中间，因也用。因为你的慈爱永远伫地的信心来献上因的感谢，也对北方参过因的人来表示迄个感谢。即种的连结，即种的信心，互阮渴望，互阮感觉真新鲜。主啊，阮2020年检测是阮人生中间上特别的一年。看见全球到今仔日，也无法度通来解决即个病毒的问题。主啊，求你怜悯，求你帮赞，求你互阮伫即个疫情的中间，犹原看见上帝你会听从你的慈爱，也伫阮的中间。希望阮伫即个到年尾时，回顾过去即一年，台湾确实是上帝你特别恩待。伫全世界遮尔困难的中间，阮今仔日会通做伙组织伫遮来敬拜上帝。阮伫遮来献阮的感谢，虽然阮的感谢真微细、真卑微，有一点仔伫即个情形的下面，也感觉有时阮敢若感谢袂出来。若是上帝你毋茫通过清教徒留互阮信仰好的模范，也通过今仔日阮所要读的诗篇136篇，互阮搁一摆来建立阮对上帝你的信心。阮是出外人，伫即个世间，阮是暂时来徛起，
阮会面对真侪事实，面对真侪挑战。那是因为上帝你的主爱永远伫地，就诚做阮勇敢面对未知的未来，我会把阮的信心，由你通过人有限的了解传达上帝你主爱永远伫地即种的信息，伫圣神的帮助下面刻条伫阮的心，也因为有即种的信心，阮会通去面对将来。阮爱面对的一切，是欢喜的，是悲伤的，是喜实的，是喜乐的。主，阮拢欢喜用，因为你的主爱永远伫地信心来面对。由你听阮的祈祷，坚固阮的信心。祈祷靠耶稣的名来求，阿门。我今日感谢雅音合唱团伊甲伫即个歌的中间吼。出几啊条题目吼，咱知影圣经内底有真侪希伯来的外来语啦吼，伊直接用希伯来文的外来语甲音译来成做圣经的一句话。我要考6条，你若会通3条，你知影安尼算你及格啦吼。第一条就伊玛雷利，啥物意思？上帝会甲咱送到一个，你经过你有20分啦吼，6条，弥赛亚。弥赛亚是啥物？救主。弥赛亚直接讲应该是被抹油者啦吼，抹油的吼。这个是希伯来文，希腊文就是叫做基督啦吼。咱讲耶稣基督，实际上是受抹油的被膏抹的那一个基督弥赛亚。弥赛亚到伫新约的时阵，就变作专有名词。旧约的时阵，抹油的有先知、有祭司、有君王嘛吼。到伫新约的时阵，弥赛亚变做专有名词，甲耶稣基督是受抹油的，这个是第2条。大概还可以。哈利路亚，恁打算唱哈利路亚唱甲是啥物？俄勒上帝啦吼，俄勒主哈利路亚。何山啊咧？何山啊，原来是俄勒主。他原来的意思，看来我用圣经互你看。伊原来意思讲救命的哦，上帝救命的吼，是呼救。总是后来就变做迄个意义变做俄罗上帝吼。伫主要所要章求主日要伫圣殿的时阵，因伫遐举章求旗欢迎君王。本来是叫何山啊救你哦，君王救你。后来变做一个欢呼正面的用语。耶和华以勒，有人知影啥物意思？上帝准备吼。上帝准备，这甲什么故事有关系？亚伯拉罕献以撒，亚伯拉罕献以撒去到迄个山，上帝备办一只羊羔来代替以撒来献伫悬顶，所以叫做耶和华以勒吼。最后一个较困难，就今仔日咱要讲以便以谢，有人知无？以便以谢，这条你若会晓，你就100名，100分啊啦吼。这较困难啦吼，咱小看者吼。大概小讲者，何山啊，头先有讲，就是本来有求救的意思，总是后来变做称颂吼。这个是章求主日，咱伫受难节的前，迄个章求主日，耶稣最后一届入耶路撒冷，因就伫遐来画何山啊。耶和华以勒，就是咱头先创世纪22章，亚伯拉罕献以撒，伊替伊准备，叫上帝的确会备办。咱要讲以便以谢的故事。以便以谢这个故事是伫撒母耳上卷第7章，迄是士师的后来，士师的最后的时阵，撒母耳做士师做领袖，因迄阵12个支派分迄个无一个统一的组织，所以士师是因的领袖。所以撒母耳伫迄个所在，甲遮支派人讲，聚集以色列众人12个支派，拢来到米斯巴，我要替恁祈祷耶和华。所以遮个人就听撒母耳的话来组织伫米斯巴，因伫遐禁食祈祷，伫遐认罪讲，我有得罪耶和华。无拍算，因伫遐咧聚集的时阵，因的世仇，因的对敌，非利士人知影讲，遐以色列人逐支派拢有代表伫迄个所在，咱来攻击以色列人。所以因伫迄个所在咧聚集的时阵，非利士人要来攻，因就非常的惊吓。因甲撒母耳讲，拜托你替阮求上帝，无阮得要无命，救阮脱离非利士人的手。
因就伫遐献祭求耶和华，耶和华就应伊。所以咧献烧祭时阵，果然对着非利士人进前，要甲以色列人征战。因是要来参加聚会，因无准备，无啥物武器，所以伫迄个所在真惊吓。总是耶和华忽然起大声的雷啦吼，迄雷毋知讲到啥物程度，互即个非利士人的队伍拢拍乱去，所以因就输伫以色列人面前。以色列人因就对米示巴出来，一直对到伯甲的下面，为着纪念即摆战争的胜利。撒母耳伫遐立一个石碑，伫迄个所在立一个石头，甲迄个所在讲，即个叫以便以谢，意思就是到即点，耶和华帮助咱。咱所经过遮尔侪代志，总是到即个时阵，耶和华无放咱孤单，无互咱家己去面对。所以大家咧讲到即点，到即个时阵，华语讲到如今，伊咧讲毋是即马即个时阵，是一段时期。到即点，上帝帮助咱，所以往前推，毋知推偌久啦吼。至少到即个时阵，即个时期，上帝一直拢帮助咱。所以虽然过落去，咱会拄着啥物代志，咱毋知影，总是对我过去的经验。我会通肯定讲，到即点，上帝是信实的，伊无放咱孤单，伊无放失咱，伊是信实。我想这也是咱甲人接触的一个经验啦吼。咱咧做亲情的时阵，拢会讲，迄少年人是真无爱听呢，会讲你去探听一下，爱去探听一下，对方伊的家庭是啥物款，伊伫同学伫朋友中间伊的名声到底是啥物款？因为咱要对过去伊的记录来推测将来即个人到底是啥物款，即个人是毋是有考考？即个人是毋是咧讲话真有信用？即个人是毋是拄着代志、拄着困难，伊就选，伊就无咧插伊啊？即个真重要。所以最近咱报纸咧看吼，台湾的报纸拢咧判断，拜登是啥物款？即个拜登将来对台湾敢会挺？所以咱就去找足侪讲过去伊关于台湾的言论，伊讲过啥物款的话？伊捌做过啥物款的表态？所以将来伊咧处理做总统了后，伊咧处理中国台湾甲美国的关系的时阵，咱用伊过去的记录来咧判断，咱爱安怎准备，敢若去应对。咱用安尼来看讲，如果即个人过去是用咱的立场，过去是真挺我们的，咱当然加真放心。总是伊若毋是真安尼的时阵，咱爱有一寡准备。我想咱用过去的经验，咧想将来，即个人可靠，我会通甲伊做朋友袂？我会通甲伊签约袂？我会通甲伊结婚袂？即个正做我未来较有信心甲伊做伙行落去的一个保障。我想咱对上帝嘛是安尼，咱嘛安尼问，即个上帝有信实啊无？伊过去的记录到底是啥物款？伊对伊的百姓到底是安怎款待？对信靠伊的人，上帝安怎咧做？所以上帝的信息是一个主题。伫圣经内底，咱常常去找到这个代志，因为伊若毋是可靠的，我毋敢交托，我毋敢仰慕，毋敢拜托伊来处理我的代志。所以所有你若伫圣经内底，特别伫旧约，你会看见真侪圣经节拢咧强调，伊是信实的。申命记7章第9节，即个摩西对这个百姓讲，伊带咱出埃及到今仔日，咱要进入到迦南地，也未过去。总是恁着知，你着知影上帝，耶和华你的上帝，伊是上帝，是信实的上帝。为着听伊受伊诫命的人，上帝会守约，他是一个守约信实的上帝，伊的慈爱要达到永远。保罗伫提摩太后书嘛讲，人吼有时咱会拄着一寡代志，咱会失信。我共答应，我做袂到。总是讲对上帝，伊是信实的，伊袂当违背家己。雅各书讲伊袂变化吼，即个拢咧讲上帝信实。毋然安尼，咱会通看见伫即个
诗篇的作者，你当然有机会伫电脑去查查信实即两字，伊非常强调上帝的信息。伊的主爱伫天呢，伊的信息到伫强冲。诗篇36篇，伊甲慈爱甲信实甲伊具体化，空间具体化。上帝听充满伫天呢，伊的信息充满伫咱所生活的即个空间内底。到底诗篇100篇，伊伫甲伊的信息放在时间里面，伊是好，伊的主爱到永远，伊的信息到万世代。所以伫空间、伫时间、伫咱真短人生的中间，伫咱人生每一个造物的中间，你要去体验上帝的信息。伊讲：我要唱歌，俄罗耶和华的主爱到永远，我要用我的嘴来传播上帝，你是信息的上帝。今仔日我要借这个机会小可互咱对诗篇有淡薄的了解。诗篇咱知影有150篇，伫圣经的中间。大部分是大笔写的，诗真侪是大笔写的，总是毋是干大笔，抑佫有真侪其他的诗人，伫无共款的时代，伫无共款的背景，伫无共款的心情，为着无共款的目的。所以咱看迄个诗人，有诶讲破洞边伫要死来求上帝拯救，有诶是互对敌陷害，有诶是遭受不明之冤，伫遐讲上帝你替我伸冤，有诶是咒诅伊诶对敌讲爱互伊死安尼。各种的无共款的作者，伫人对上帝困求内底，伊家用诗的方式来甲写出来。所以咧，你也看诗篇，毋是念伊遮一点遐一点，小可经过编辑，有时用作者的身份，亲像你讲亚萨的诗，伊就甲扣做伙。可拉，即个是这诗咧圣歌队的队长可拉的后裔，伊的一寡诗，伊就甲扣做伙。有时是伫使用的场合，这诗人无共款的诗人做的诗，这以色列人为着要敬拜上帝伫圣殿，我甲礼拜要用的诗，甲伊扣做伙来做一个合作伙较好吹。今日咱要介绍是俄罗的诗吼，一部分叫做俄罗的诗，这是为着做礼拜路用。特别是犹太人因照律法三大祭期。因爱倒转去圣殿去上帝朝见上帝面，伫盘过节、大了节、甲五旬节。这已经成年的这犹太查甫人，伊爱去到圣殿，伫迄个所在敬拜献祭，因爱唱一寡这的歌，所以就甲扣做伙赞美诗集。诗篇内底有3组属于即种的赞美诗集。有6首，113甲118，这个叫做埃及赞美诗啦吼，拢短短啊。为什么叫做埃及赞美诗？这我无讲真清楚。总是这组的诗，大概拢伫盘过节的时咧唱。所以你读马太福音，讲耶稣甲这个学生最后晚餐了，他们唱了诗，就往客西马尼园去。有的圣经学者讲。耶稣甲伊学生咧唱即个唱了诗，可能就唱诗篇114篇，因为因伫迄个时阵拢爱盘过节暗顿了，因就爱唱即个歌吼，即个逾越节之歌。所以这第一个赞美诗是埃及赞美诗，第二个叫上行上行之诗，120到134，诗嘛拢短短啊。这大部分拢是受掠搁倒转来了后的所做的诗歌。咱其中一首真熟的，就是讲看兄弟好好徛起，是何等的水，何等的美善，吼！因为这以色列人因亡国之后，大家搁倒转来了，咱爱合作啦，大家爱相听啦，吼！毋通搁伫迄个所在冤家。所以你看上行之诗内底有即种的诗歌，这是第2段。第3段赞美诗是伫140到150。恁着弹琴弹瑟。用大声的喇叭，也是用各种的乐器来讹乐上帝，来讹乐上帝的性命。这有3组的赞美诗，拢扣做伙，大概这3组。今日咱要讲的这个诗136篇，是搁另外一种的诗，叫做史诗吼。就是这犹太人咧用因的历史
描写因的历史用诗歌的方式。即个民族的史诗内底，你注意甲看是105、106、107、135、136，咱今日是读136。主要伊的内容就是回顾历史。这诗人咧，甲伊的后代甲读者讲，你会记哩哦，咱的祖先是甚物款？咱怎样离开埃及？咱怎样伫即个旷野生活？咱怎样进入迦南？即个故事伊用诗歌的方式来描写。咱伫迄个甲上帝带领咱到迦南地即个中间，咱的祖先怎样忤逆上帝，怎样背叛，怎样经验上帝伊的赦免、伊的带领等等遮，伊伫迄个所在写，目的就是讲，咱毋通袂记今仔日我们处在今天的地位，是经过上帝引带到今仔日，毋通袂记你历史。无历史的民族，无根的民族是无未来。咱毋通袂记你过去。上帝这奇妙的作为咧，保证当你面对未来，侪代志你无法处理的时阵，你就要倚靠这个上帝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在。所以今仔日咱大概小可来分析136篇，诗篇136篇，咱即摆甲分析26节啦吼。26节咱看。第一节有一个主题啦，大部分拢第一节一个主题，第二段后半段拢是回应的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在，都一样的。所以即个敢若就是伫礼拜中间，也是伫一什物场合，这是引带礼拜的人，伊想唱第一句，诗篇是会通唱的，有音调的，咱毋知影当时安怎唱，然后会众该回答即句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在。所以咱会通看见大概就是一个，今仔咱讲启应啦。做礼拜引带牧师启一句，会众应一句，这是一个礼拜，嘛是一个群体信仰的告别啦。当我讲即句的时阵，后一句你要应，你敢应会出来？你有相信伊的慈爱永远伫在啊无？这是一个信仰的告别。所以咱会通对即首诗也会看到，这毋是敢以色列人历史，随时伊咧讲咱的人生，咧讲咱的身份。咱先来看即节，我小可甲分析一下。一到第3节叫做宣调吼，宣调咱逐礼拜原来叫有宣调即个名，叫做 Call to Worship， 呼召大家，呼召众人来咱来做伙敬拜上帝。咱上爱用的100篇先，今仔咱会宣调就用即首。来咱来用感谢入伊的门，用俄罗入伊的院，咱来敬拜俄罗伊的名，即个叫宣调。诗篇136篇第1节到第3节，恁着感谢耶和华，因为伊是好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着。恁着感谢这个上帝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着。恁着感谢万主的主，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着。诗人伫头前3节用3个恁着，你们要是一种的命令，嘛是一种的邀请啦吼。恁爱安尼做，为着甚物？伊继续来讲，伫即3节，互咱3个理由。因为上帝是真的上帝，伊是好的上帝，伊是水的上帝，伊是独一性的源头。因为伊的慈爱永远，因为他本为善。咱知影，这个民间的宗教、迦南的宗教，有真侪因咧拜神明，毋是好的。因所咧拜神明是有足侪互人恐怖，用囝、用性命、用婴儿、用查某囡仔去做献祭。总是伫以色列民族因所认捌的上帝是好的上帝，伊是至善的，伊是遮的上帝上帝。我们爱甲伊放伫迦南，因周围有足侪无共款的民族，拜足侪神明，总是即个。带领的人讲，伊是遮个上帝的上帝，伊是独一的，是至高的上帝，伊是万主的主，比一切拢搁较大的。所以伊的慈爱，伊对咱对敬拜伊的人，是用疼痛来款待，用恩典来款待。伊是疼的上帝，是水的上帝。伊用3个理由来呼召、来宣召百姓敬拜伊。
过落去，诗人，我咧读用四个角度来介绍来讲我所认捌的即个上帝。40到第9节，伊是家己行技术的上帝，伊是用智慧创造天的，所以诗人先描述即个上帝是创造日头、月亮，伫迄个所在，甲水安置伫地面上。目睭所看见的这一切是遮尔啊奥妙，遮尔啊通可敬的。中创咧保养上帝的伟大，所以为我所认捌的即个上帝，伊是创造的上帝，伊是创造你的上帝。看见大自然日月星辰照时运行，咧证明伊的主啊永远伫地。咱经过921大地震，咱经过这风台大雨。咱会感觉人袂堪得的，温度加5度，你挡袂牢。地动超过1分钟、2分钟，若到8级、9级吼，无法度。我顶礼拜咧，几个1个月前咧讲，加州的迄个大火吼，上帝若无风停起来吼，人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若毋是迄个风停起来吼，消防队不管你偌侪飞机咧拍火，偌侪人去吼，无法度就无法度。咱今仔日下早起来会通看见日头、四季咧运转，咧证明伊的主啊永远伫地。所以诗人第一个，伊对这百姓讲：你看，这个是咱所敬拜的上帝，伊是创造的主。这是伊第一段，伊对上帝认捌。第二段第10节到15节，为创造讲到救赎啊。这个上帝毋是创造了就放恁自由去家己生活，拢无插啦，毋是，伊是。伫咱的历史中间有作为的上帝，伊用大的权能甲撑出的手骨，伊带咱对落地中间出来。伫迄个中间，咱看见伊为着要互咱得到自由，怎样拍死埃及人的大囝，怎样分开红海，怎样将迄个伟大世界上大的军队吞入红海。这中间，咱的历史甲咱讲甲真清楚。讲咱今仔日若毋是上帝即个作为，若毋是伊的救赎，你甲我今仔日无一定还佫伫埃及咧做奴隶，因为伊的人民甲伊的主啊，伊脱离，互咱脱离法老甲伊军队的势力，互咱得到救，互咱得到一个自由的人的身份。第二大段，伊咧介绍即个上帝是救赎咱的上帝。第三段。16节到20节，伊是互咱得胜的上帝。感谢迄个带伊的百姓行入旷野，迄个拍死大君王、有名声的王、阿摩利王，也是巴山王的迄个上帝。所以历史毋是停留伫出埃及名，上帝甲因继续伫旷野漂流，伫旷野伫迄个所在咧行。用云条、用火条引带，也互因做伙面对喙焦，也无面对对敌的攻击，互因会通，即个乌合之众竟然会通赢过西方，赢过巴山，这大的君王，伊互咱得胜，搁再得胜。所以第三大段，伊咧介绍即个上帝是互咱得胜的上帝。第4段。为旷野进入到埃及，所以它是有层次的。21节到22节，伊互咱得到安居乐业，互咱有一个所在，通好来徛起的上帝。当然，即个也诚做今仔的历史无人解决的。以色列人认为讲，即个地是上帝赏赐阮的。即摆巴勒斯坦的人讲，无啊，即个阮只啊住真久啊。那么伫以色列人因主观的历史讲，将因的地赏赐咱作业。这迦南人、这巴勒斯坦的人，因的地今仔日以色列人认为讲，这是上帝早就应允要互阮的。啊，这个将来历史毋知要怎解决。做是伫因主观的历史，就是伊赏赐咱这奴隶离开埃及，旷野漂流40年，今仔进入到伫迦南地，进入到伫这个所在，互咱会通有一个所在，有一个家园通好来徛起。这个是上帝所赏赐的。所以第4段伊赏赐咱产业的上帝，所以诗人到伫最后的总结，30到26节，是伊对即个诗的总结。
提醒伊少年咱是卑微的，伊少年咱是伫埃及做奴隶真可怜，所以看咱伫卑微的位，甲咱提升，互咱诚做自由。放伫咱今仔基督徒咱的角色，咱是卑微的，咱是互罪恶捆绑，咱无法度通赢过迄种罪恶的引诱，定定犯错，定定跋倒。咱无法度通逃脱死亡的捆绑。你甲我，咱拢在一个肉体的死，伫即个奴隶、死亡、罪的捆绑的中间，上帝要帮助咱来赢过这一切。伊是救赎咱的上帝，伊要救赎咱脱离这对敌，就是头先讲的撒旦、罪恶以及罪恶的死亡。即句伊想事美娘，互既若有血气的。伫旷野当年，伊想事美娘用玛纳去养饲这百姓，所以到伫迦南地了，因着家己种植，家己养饲家己。总是到伫神约，耶稣讲：“我就是活命的饼，就讲我的，我要互恁得到永活。”永远袂喙焦。伊是咧讲咱今仔日伫旷野咧漂流伫这世间咧生活，有一天咱会经过约旦的死河，进入到伫迦南地。伊想是咱活命的美娘，互咱有永生的判断，因为伊的主爱永远伫地。所以恁都爱称谢天顶的上帝，因为伊的主爱永远伫地。这是诗人的总结，这嘛是咱基督徒一生的写照。伊互咱无搁伫罪恶的中间，一日感觉真见笑，一日感觉自责，无法度通解决。伊通过主耶稣基督的救赎，互咱得救。你是上帝囝儿，你要因为信来得到称做义，毋是因为你的行为，因为你的行为无法度通称做义，信得到才会通得到称做义，会通得到新的身份。今仔咱流浪伫这个金色旷野地，有足侪这个代志，伊要帮助咱面对这个挑战，互咱得胜，搁再得胜。当咱有一天经过黑暗死河，进入迦南地，伊想出咱的产业，诗人讲，伊想出我的产业实在真好。咱有即种的信心，有即种愿望，主要就是后壁即句，因为伊的主爱永远伫地，伊的主爱无离开你，不管伫什么款的状态。真爱即句话到即点，荒漠甘泉是一个真好灵修的资料。荒漠甘泉的12月31，伊就用这段以便以谢的经文，撒母耳上半第7章，用伊的主题经文。到如今，耶和华都帮助我们。当然，这个考门夫人伊咧写荒漠甘泉的时候，伊是讲今年已经到最后一天回顾过去。为年头到年尾，上帝帮助我行平安行过这一年。这是后来又搁讲，到如今，毋是干那指过去这一年，到如今是咧指到这点，你会通往前推。我伫老母的腹肚内，若毋是上帝恩典，我袂当真健康生出来。若毋是过去上帝恩典的保守，我袂当成长到伫今仔日。过去我若70岁，我过去70年到如今到这点，上帝拢帮助咱。你若70岁，你是毋是会通讲即句话？你若18岁讲到今仔日，上帝也帮助我。迄个荒漠甘泉讲，到如今就是无管我伫散车的中间，伫丰富的中间，伫破病，伫健康伫什么所在，伫什么款的健康，伫见效，伫失败，伫破病，伫能力，是各种的中间，到如今耶和华都帮助我们。2020年感恩节无简单咱嘛毋知影头前会拄着什么代志，咱用这种的信心来面对头前的挑战，因为到今仔日，伊的主爱永远伫地。咱用《申命记》第7章第9节来做咱今仔的金句，咱做伙来读好吧。所以，你着知耶和华你的上帝，伊是上帝，是信实的上帝。为着听伊、守伊诫命的人，行伊的约甲主爱，直到千代。申命记7章第9节，做伙来祈祷。
天父，阮感谢你，因为你是信实的上帝，你是早得的、现在得的、将来永远得的上帝。过去的经验、过去信仰的前辈留予阮的资料，以及阮目睭家己所看见的，主，阮要讲，你的慈爱永远得的。阮有这种的信心，虽然阮头前爱拄着什么款的代志，阮毋知，总是因为你的慈爱永远得的。你是信实的上帝，你要守你的约，行你的慈爱，到伫万代。阮就用这种的信心来过2020年的感恩节，也将头前阮看袂见的道路，仰望伫你的慈爱永远得的这种的信心观点。求你坚定阮的信心，甲你相同行，因为你是创造的上帝，是救赎的上帝，是互阮得胜的上帝，也是要赏赐阮永远的产业的上帝。阮感谢你，基督靠耶稣的名，阿门。咱即摆来吟圣回应诗，圣诗622首，至大上帝愿你带我，请大家起立。请坐，咱要来准备今日的奉献，请刘兆宏执事甲梅心执事。请大家起立，吟奉献诗。阿
济，即摆要颁发奖学金，请大长老。兄弟平安，今仔日是感恩节。咱教育组的奖学金委员会每一年伫母亲节甲感恩节有2摆，要鼓励咱教会中主日学少年团契、青年团契优秀的子弟，因着老师来提名，辅导来提名，伫礼拜中咱来颁奖吼。今仔受罗署长的交代，咱代表奖学金委员会来介绍本学期咱得到奖学金的同学吼，请因入来。来，请领奖的同学入来吼。今年咱有7位同学吼，得到咱的奖学金吼。伫咱正手边的第1位吼是陈立恩，陈立恩因爸爸是陈其正，妈妈是杨佳琪吼，阿公是杨学长老，阿嬷是美容长老吼，咱今仔拢在场吼，咱真恭喜。第2位是钟爱，钟爱咱大家拢真熟悉吼，常常出现伫牧师的讲道中间吼。爸爸是咱的钟牧师，妈妈是玉良姐的牧师娘吼，真恭喜。咱第3位是陈信宏吼，陈信宏爸爸是陈君玲，妈妈是嘉欣吼，坐伫楼顶3楼英丰寺遐吼。阿公嘛是约瑟长老甲美容长老，真恭喜。第4位是赵新佑，赵新佑爸爸是赵世鹏，妈妈是陈敏文，咱阿公是咱的赵胜雄长老吼，赵胜雄就是歹势，甲雷主席吼，咱真恭喜。过来是雨峰，廖雨峰是爸爸是廖仁哲，妈妈是咱的梅心技术拄则出现。阿公甲阿嬷伫顶悬是金上长老甲金惠姐吼，咱真恭喜。过来青年团契李以新哦，李以新爸爸是李立文，妈妈是赖玲玲技术过来是张正浩，张正浩因爸爸是张信直吼，妈妈是王雅丽。阿嬷是咱黎庆姐吼，伫咱雅音合唱团今仔有献诗吼。即几位是咱即摆得到咱奖学金的同学吼，咱真恭喜伊吼。伊过来咱请牧师来颁奖。真恭喜有出国比赛得奖金倒转来吼。以前吼你们好厉害，我以前都没有得过那个奖状，连1张都没有。你们还有奖学金。早上我甲钟爱说，你奖金就分我一束啦。伊去楼骹摕一块饼互我，摕一块饼讲，牧师今天给你啦吼。你们今天要不要奖金分一点给牧师啊？这个呢太为难他们了哈。来，陈立恩，第2，恭喜，恭喜。恭喜，那爸爸们全力哈，继续加油哈！这一次没有拿到的，我们母亲节购物嘛哈，母亲节还要再鼓励他们，来恭喜哈，恭喜谢谢。好，我即摆来报告哈，各位消息1哈，欢迎甲感谢大家即齐来敬拜，伫纪念并且庆祝感恩节的时阵，咱来孝上帝恩典，并且伊献上感恩。因为疫情的关系吼，咱即摆目前还是礼拜中途是无提供爱餐。毋过咱伫今日礼拜后，咱特别伫地下室有准备丰盛的茶点，请大家留落来享用，并且交易。第2，颁发奖学金，头拄仔已经颁发了。3，配大名牌，多谢大家合作配大名牌，请利用这个机会，多多甲
也无介熟悉的兄弟交谈，互咱会使彼此搁较认捌，互相相听。今仔日也要请恁要离开教会以前，甲这名牌放等于名牌回收箱中吼，请感谢大家的合作。4. 召开小会，今仔日礼拜后12点半要召开临时的小会伫办公室1楼的会议室，请小会员准时参加。第5. 秋季旅游，这礼拜是11月26日，长青乐活站甲双联妇女团契要合办伫室内的 X Park 都会型水生公园的旅游，拢总有2台车，报名的兄弟请伫7点50到9会集合，有供应早顿，请你爱载私人的药品、健保卡，因为是室内放冷气吼，迄可能爱载一个外套较好。因为是室内吼，口罩嘛，请爱准备。祝福大家有一个平安、喜乐的郊游。第6，后礼拜是大神的奉献主日，大神会派单款义牧师来咱教会请安甲募款，请咱为着即间新学院来代祷甲奉献。第7，圣诞庆祝会，今年的圣诞庆祝会是伫12月19。迄日的下昼3点半开始表演，6点半有圣诞爱餐。即马开始会使报名，报名费逐位是100块。你若有团契，请直接甲团契的同工报名甲交费。若无特别的团契的人，就请直接甲办公室黄干事报名甲交费。详细请看周报内底。集体关怀，恭喜硕伦技术娘吴婉萍伫11月16日安产一个女婴，愿上帝祝福保守这个新生命到亲手爸母。如果今仔日若毋是足紧急，我真希望大家会通留落来，咱伫楼骹有准备一寡地饼吼互我有一寡机会通甲你讲话吼，可能一寡人我也毋是真熟悉，大家有名牌，总是你要离开教会以前，才甲这全等到咱的回收箱，咱试看觅后摆咱可能至少1个月有一届会挂名牌啦吼，互大家较熟悉看办了安尼什么款吼，再请大家较麻烦就是请大家配合吼，多谢，我特别多谢办公室或者同工吼，因为着即个名牌设计昨暗做到10点外吼，甲都弄好安尼，真多谢因的辛苦吼，遮同工因的辛苦，多谢。咱即摆来行平安礼，圣诗517首。啦。
上言圣诗397首，愿主赐福保护你。金丝线请牧师祝祷。来领受上帝祝，愿主耶稣基督救赎的恩典，天父上帝无限无条件的疼痛，圣神的相通安慰医治祝福，甲咱正大家三合一个，对这时到永世来无尽，阿门。请坐，默祷殿乐。